你不该回来吧？你不该泡下我。只要蜜壶安安心心的待在这里，朝风定静全力以赴。你知道我不是叶太后吗？公主虽然天真，但宅心仁厚。大人您自幼受父兄冷落，我从未见过公主这样。这清回公主越发让我恼火。尘缘界原本处处危机四伏，是你让这无间之地。 我知道你留在尘缘界是权宜之计，我也知道你是神族天妃，可我就是爱上了你。三殿下，我自幼便受天妃与教束缚，但自从错嫁以来，正是因为有你的保护，我方才明白了率性。我将一切嫁祸给鼎，就是为了赢得你的信任。芸芸种种皆是骗局，谢谢你把话说清楚。既如此，此生莫不以我在见。你在乎叶檀，在乎世事，在乎人世道义。 在乎过我的感受吗？正是因为我在乎，才会在这里劝解你。如果你也在乎我，就收手吧。清回公主不必回头，你身为天妃，维护神识，恪守天妃职责。你受我的气，我认。但是你明明知道我这么做的目的不是要伤害你，我在考虑我们的将来。你若今日不肯放我走，等少鼎有情归来时，就是你我长绝之时。我是你不共戴天的仇人，我跟你没关系。不错。 你是犯了大错，害我险些丧命。既然如此，从现在开始，你的命便是我的，我不让你醉香，你便一日不肯推开我。你虽然隐瞒了我这么久，但是我从来不觉得你对我的情谊是假的，是生是死，我都要跟他在一起。法力尽失，是因为我才变成这样。你后悔吗？无论生死，我都要跟你在一起。 现在想来，过去的十八年乏味的如同一日。遇见你之后，这样的日子久远的恍如隔世了。心安处即那家，只要有你在，去往何处都好。朝风，我们成婚吧。我这一生跟你在一起过，这份欢喜我只足以你许我的墨盒便也，我已经看见了。谢谢你，朝风。滚啊！任凭你对我说了多少谎话。 只要你对我的心是真的就够了。从今以后，无论生死，我们都不要分开。长风，我在想，不如我们带着雪飞一起远走高飞吧，远离尘缘的争斗纷扰，好不好？